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慧亮嘉文。现在很多人喜欢买这种卡贴机，但是他又不会用啊。今天我教一下大家怎么调卡贴。首先呢，我们在公众号查一下这个序列号，就是看它对应的一个运营商。这个是 T-Mobile 的，所以等一下选的话，我们就选 T-Mobile。我们先把卡贴取出来，然后它这里卡贴是有个角的嘛，角你要对着这个角，啊，这样贴在一起。最好要买一个小白卡咯，有些改了双卡就买小白卡，没有改双卡的就可以装个 eSIM。如果不会装 eSIM的话，下期我们再教你们。我们先用小白卡，因为这个改了双卡的，就把卡这样子推进去。推进去之后呢，就弹窗，选这个 eSIM 解锁。然后这个是 T-Mobile 的啊，你要记住你刚才缠那个是 T-Mobile 5G， 要点接受。这个时候你可以把 WiFi 关掉，就等它出信号。我们就等它出信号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时候已经信号出来是吧？中国联通信号。然后我们打开蜂窝数据这里，打开这个号码，一般把它改成个人吧，这样好记一点。这里就选择这蜂窝数据，选个人，然后这个默认的语音号码也选个人，然后再点进去，这里有个数据漫游，数据漫游一定打开啊，不然它是上不了网的。上网它这里显示 LTE 是相当于是4G， 我们试一下能不能打电话，能不能上网啊？现在上网可以了，打个电话试一下。这上面有一个个人，或者有一些它可能会变成一个主号，你就选个人打电话，看能不能把电话打出去。欢迎致电中国联通。电话也通了。还有一点呢，就是很多人说这个看到 LTE 很不舒服，我们可以卡一个5G， 这里 SM 卡应用程序这里点进来，加载 IPCC， 点一个加载 IPCC， 点接受，然后它就弹到激活界面，这里关闭解锁，然后需要选这个，你看它5G 已经出来吗？选这个不使用 WiFi 并继续，点继续，好了，最关键一步出来了，这个时候会显示 SM 卡无效。这个时候你就摁住这里不要松手，摁住这里不要松手，然后选择更新，然后锁屏。现在就等它自己回到主界面就可以了。这个时间可能有时候等的稍微长一点，因为这个也是根据你当地的一个基站情况。下载完成，就点接受。好，现在等它信号出来。OK， 5G 已经出来了啊，就这样子。有什么不懂的随时滴滴我。